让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的话，记载在旧约圣经创世纪2章1到17节，和合本圣经在第2页，其他版本请看荧幕。天地万物都造齐了，到第7日，神造物的工已经完毕，就在第7日歇了他一切的工，安息了。神赐福给第7日，定为圣日，因为在这日，神歇了他一切所造的工，就安息了。创造天地的来历，在耶和华神造天地的日子，乃是这样：野地还没有草木，田间的菜蔬也还没有长起来，因为耶和华神还没有降雨在地上，也没有人耕地，但有人雾气从地上腾，滋润遍地。耶和华神用地上的尘土造人，将生气吹在他的鼻孔里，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名叫亚当。耶和华神在东方的伊甸园立了一个园子，把所造的人安置在那里。耶和华神使各样的树从地里长出来，可以悦人的眼目，使上的果子好做食物。园子里当中又有生命树和分别善恶的树，有河从伊甸流出来，滋润那园子。从那地分为4道，第一道名叫比逊，就是环绕哈斐拉全地的，在那里有金子，并且那地的金子是好的，在那里又有珍珠和红玛瑙。第二道名叫基训，就是环绕古时全地的。第3道河的名叫西底结，流在亚述的东边。第4道河就是波拉河。耶和华神将那人安置在伊甸园，使他修理看守。耶和华神吩咐他说：园中各样的树上的果子，你可以随意吃，只是分别善恶的树上的果子，你不可吃，因为你吃的日子必定死。以上，请本堂正牧师来讲道，题目是改运换命3风水大解密。改运换命3风水大解密。我们同心来祷告。慈悲的阿爸父神，我们为了这个礼拜的经过，献上满心的感恩。特别在这礼拜中间，我们有遇到台风，我们也得到平安，得到顺利，我们也献上感恩。但是我们也为了其他的地方，有些有灾害，有丧失生命的，也有丧失他的财产受到损害的，祈求神灵怜悯的恩跟他们同在，帮助他们度过复原的这段时间。我们也为了主日，我们还有福气能够来敬拜你，也献上我们的感恩，祈求神你赏赐我们每个人有谦卑、敬虔、顺服的心，要领受你的话语，赏赐我们有属灵的智慧，开我们的心眼，让我们能够明白。我们这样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大家平安。今天是8月的第1个主日啊，我们在双月份的时候呢，我们有福音主日。那所谓福音主日呢，定下来的意思就是我们盼望在我们的亲戚朋友里面，他们在相信福音上，他们碰到的一些难题，那我们可以用这几个难题来告诉他们，在靠神里面呢，这些问题都能够得到解决。所以我们都盼望我们关心我们的亲戚朋友是好友中间，他们尚未信主的时候，都能够在福音主日的时候，能够带领他们到我们中间来，我们就能够一方面能够祝福他们，一方面也可以解他们在心中一些
常常在风俗习惯、迷信中间，造成他们一些困难的地方。今年的主题是改运换命，因为在华人中间常常会算命、要看风水等等这些问题，造成我们很大的困扰。为什么人好像是万物之灵？而且刚才我们看到的话里面，神是将只有人才有这个有灵气在它里面，成为有灵的活人，而且就将全地都交给人去管理。为什么人还有这么多的瑕疵呢？为什么这么多还是祈求别人这种看起来好像是觉得很奇怪的这种想法在呢？是不是我们有受到某一种瑕疵，或是我们对真理有些不太清楚的地方？那6月的时候，我们讲到有关算命的问题。算命当然也有它的科学的根据的部分，但是也有是托人所好的这个部分。那我们盼望已经在上次的有关算命看过知道，因为我们知道赏识人真正生命的呢，就是创造宇宙万物的神。所以你只有回到他面前来，才是值得你相信的，而不是其他这些算命师他们所讲的，或是透过其他这些比较黑暗的势力这些邪灵所讲的。我们盼望都能够有一个正确的看见。那今天我们讲到第3讲里面是有关这个风水的问题。其实风水问题呢，在华人里面呢，一直是我们一个很大的问题。我们在建造房屋的时候，我们在修筑我们的坟墓，甚至我们室内要如何摆置等等这些，有人都要请风水师来看。我们甚至连庙宇也要，然后安置这个神明的时候呢，也是要看风水，是否看起来风水方位等等这些，比神明，比那些他们所认为的这庙宇里面在拜神，还有更高的权势在。我为什么连神要安置的时候都要看风水呢？所以这是一个我相信对华人来讲，这是非常大的一个捆绑在我们中间。其实风水呢，你已经很久了。你要是上网络去看的时候呢，可以看到它有2大的这个主流在。这2大派里面，第一个它是叫做形势派，也就是它完全是看自然地理的形势为主，然后来判断它的凶吉的这种依据。所以我们常常看到，以前在更小时候，我们就听说圆山饭店，那是一个在龙头的一个位置，整个后面的后山呢，在龙头要把这个饭店把它摆在那个地方，它一定是大吉大发，所以是最好的位置呢，就被最有权势的人就占领去了，然后就开始有很多的传说讲出来。它为何要建在那个地方？那个还要爬到上面去，距离都市里面还有一段距离，住在那边人晚上出来怎么办？要走出去又没有公车道或是怎样，其实照着很不方便的。但是为何能够好像又不错，又能够代表国家，大部分人都住在那个地方？其实他就讲说，是因为它是一个风水非常好的一个地方，或者是像我们看在最近在这1-2个月中间一直发生的这个有关这个手贿啦，或是贿赂啦等等这个问题，灵异事的问题，人家也讲说他为什么这样，他的运上不好呢？其实跟他家里面后面的那个开的水池有关系。这个水池也不应该摆在那个地方，也不应该是半圆形的，应该是半叶形的才对的。怎么会朝外呢？就开始很多的学说会讲出来，奇怪，一个人有关这个品性上的问题，跟风水怎么会有关系呢？但是人家常常就会有这种关系，就开始连接在一起，看他的家里面的方位是怎样，里面的摆设什么东西到底是怎样。第一个是看到形势，有关地形的这个问题来决定它的这个吉跟凶。另外一个派呢是有关他要看八卦方位，还有它的阴阳平衡，还有五行的这个生克等等的9宫。牧师也没有这么厉害，会算命哈，是因为要准备这个人上网去看，奇怪为什么这么多人相信风水呢？后来才知道，原来他们是分的这2大派，一个是很单纯的就是看他的这个它的地形的关系，然后另外一个呢就开始要算跟这灵界有关系，要看八卦这个方位怎么样。但其实现在呢，他们2个都已经合并混在一起用，不可能单单看一种而已。他看了地形之后，他还是要拿着八卦方位起来看一看，还要看看你的前有没有水后有没有山啊等等这些，还常常有这样子的。
上次我记得在讲到有一次讲到也提到有关牧师还在做生意的时候的碰到的问题。那位算命师呢，他也是风水师呢，他到我们公司去是拿八卦出来看一看以后，他就说：“哎，这个坐在这个位置的人，他曾经发生什么问题？这个什么发生什么问题的？”我问他：“你怎么知道呢？”他说：“这是灵界的问题，因为他们的桌椅的位置刚好就是他们灵界大军在走的道路上，所以你碰到他挡住他，他当然让你难过啊。他们有这样子的算法在，有看地形的，有看方位的等等这些，似乎有没有这些东西呢？我相信是有，因为是灵界的东西。所谓灵界，所谓灵界，我们就有很多不知道的地方。”但不知道我们要惧怕吗？没有，因为我们相信我们所信的是灵界里面最大的神，耶和华神，主耶稣，他就是掌管的整个宇宙，包括阴界，包括阳界，包括灵界，这些通通是在内。所以你不用去管这些其他小，不用地形有什么关系呢？地形也是上帝所创造的啊，方位这些通通是一样啊。那不管它是怎样，确实在风水里面对华人确实有影响，而他们根据的是这种方法，也不是他们凭空想出来的，也是经过很长的时间的一些累积的资料在产生。但这有没有永恒呢？其实并没有永恒。所以我们来看呢，风水其实它有4大的因素在：第一个是时间，第二个是方位，第三个是山脉，第一个是水流。用这4个东西呢，来决定了它摆的这个位置、方向、形态呢，然后为了要求得平安跟福气。所以时间呢，就是也要是哪一个时间去安置。所以你常常想到有些人不是主念的人，他们要办什么，不管是任何一个开幕也好，或是要下葬也好，或是要搬东西也好，或是做什么事情一样，都要看时间，哪一个时段最好。就等到那时段之后才开始，他觉得那个时间才是受祝福的。然后还要看方位，要应该面朝哪一个方向，然后有没有山有水。要是都有山有水的话呢，那就是最好的一种风水。他们这些东西把它综合起来，就为了要做什么？为了要求得平安跟福气。但是我们看，假定在这种风水里面所看的话，现在看是大吉大利的这种风水的最好的地方呢，但是在现代社会快速的变化之下的时候呢，转眼它可能就成为一个大凶恶煞之地。所以有一句话就讲风水轮流转，这是这个意思。风水会转呢，那你现在看的东西是好，但是以后并不代表它是好，确实也是这样。那我们常常将风水轮流转呢，我们现在已经用这个词用在另外一个意义在，好像你以前的命很背，然后现在已经好起来啊，风水开始轮流转了。那你以前是风水，你以前是很不好的，然后现在又变得好的话，也是一样，风水轮流转，好像跟我们在想这几个没有关系，变成是运气，你的运到底是如何？而把这个已经稍微做了修正，其实它原来的意思是，原来你已经看好的时间、看好的方向、看好的这种地形、这等等方位都很好，但是为何现在又不一样了？是不是灵界里面已经改变了？我们不知道，而产生的这些问题。美好的这种环境呢，你看的风水似乎是很好的这种，当然可以让你觉得非常心里面平安，然后外面看起来也是很像很不错的话呢。但是我们俗语有一句话说讲天是平安符，所以真正赏识的是在天。你透过这些风水上牌，也是认为天的意思是这样。所以我照着它意思去排的话呢，那显然我就会得到祝福，会得到平安来讲。所以风水师呢，他是靠以前的这些经验，用时间、用方位、用山脉、用水流来定这个风水。但是我们要回到更前面来想，到底是谁来创造了时间呢？谁来创造了方位？谁创造了山脉跟这个水流呢？所以，要是我们相信风水之说的时候呢，我们不如应该去追溯到这个风水它的最前面的这个根源，来寻找那个创造的是谁。你要是能够寻找到的话，然后跟他建立一个美好关系在的时候呢，那你当然能够领受到他所赏赐的这些福气在我们身上。所以我们要来了解风水到底是怎样，是
影响着我们华人很多的这生活中间的一些日常生活会影响到的。那我们要来明白它的话呢，我们应该要回到它的根源来思考。我们首先来思考天地到底是谁来创造的？天地呢是真神，真神上帝所创造。因为根据创世纪第1章第1节里面告诉我们说，独一真神他创造了天地万物。他说起初神创造天地。当然在现在的教育中间常常告诉我们，这个宇宙呢它的形成的是进化论而来的。那是讲到人类的这种变迁，人到底从哪何而来的？因为人不知道，你没有办法从宗教立场去讲，你就开始就是用你所能够知道的科学的方法，想要去了解到它。为什么人会是产生在就开始创造说这个从来宇宙是没有的，经过一个大爆炸之后，就产生了黑洞等等这些开始解释起来，就产生几千万年、几亿年之后，整个宇宙就开始形成了。那开始就有这样有机物就自然而产生的，而有机物一开始是产生一类，但是后来就变成了万类，因为经过进化论的关系。提出进化论这个作者里面，其实在他的进化论里面讲的相当多都是假设，假如是怎样，若是怎么样的话，就后面往下推。听说有500-600以上，或是5-6千，我已经忘了这个数字。不管是就是5个也没有关系，只要有任何一个被推翻掉了，整个进化论就不应该存在。在他要逝世之前，他也自己承认说，进化论纯粹是他的思考而已，并不能成立。但是在我们科学界里面看呢，每年所发表的文章、研究文章，有关进化论跟有关创造论呢，比例是相当大的悬殊在，也就是进化论非常的多，而创造论没有，甚至是很少。原来这些科学家里面，他们认为，我要是去相信创造论的话，就好像我是没有知识的人，是这个样子吗？神所创造的这个宇宙不可能是自然产生的，所以进化论里面有3大疑难。第一个疑难是说，如何由无变成有？原来什么都没有了，怎么会有呢？第二，它如何由无机物变成有机物呢？原来都是没有生命的，怎么会开始变成有生命呢？第三，它如何能够从一类变万类 ？DNA 都不一样，怎么可能会改变呢？你有谁相信你是猴子变的吗？你的 DNA 跟猴子是一样吗？当然是不一样啊。DNA 可以这样子改变吗？就变成另外一种类出来吗？唯一能够解释所有这些事情，只有从圣经里面可以，从宗教里面可以，因为宗教就是来追求比我们大、比我们更有能力的那个神。而所有的宗教里面呢，没有一个宗教的经典可以解释出来宇宙如何发生的，以后如何运作，以后未来是到底是如何，除了圣经以外，何况圣经存在几千年都没有办法被推翻掉。所以圣经里面明明的告诉我们，是有一位神创造了宇宙万物，而这位神就是耶和华神。所以你可以从圣经里面呢，可以找到你差不多所有生命中间、宇宙中间，你有怀疑的部分，你都可以得到它的答案。圣经里面创世纪第1章第1节就告诉我们：起初神创造天地，谁来创造的呢？原来是有一位神，这位神呢，我们就称他为耶和华上帝。他创造了这个时间，他创造了这个天地之后呢，时间也是他创造，方位是他创造，因为在创世纪第1章第14节到第15节，他说，神就说天上要有光体，可以分昼夜，做记号，然后可以定节令、日子、年岁等等这些呢，然后就光就在天空了，然后就并照在地上，事情就这样成。原来是靠着神的口中的话语，就带有能力而来创造了。我们看到时间就是神所创造的，而有关这个方位呢，也是一样。神说要摆在什么地方，他就摆在什么地方。在创世纪第1章第17节里面所讲。所以第一个时间，第二个方位呢，其实都是神所创造的。还有呢，有关山脉跟水流呢，在创世纪第1章第9节到第10节的时候，也告诉我们，神说天下的水要聚集在一个地方，然后旱地就露出来了。而聚集在一个地方，旱地的地方就称它为地吧。然后水聚集来就称它为海，
然后神看为是好的，山就产生了，水也产生出来了，都是神所创造的。原来上帝他已经为我们世人创造了最好的风水，我们所关心的时间、方位，还有这山脉跟水流呢，神就已经创造了。他照着他创造了这些东西之后呢，他后来就希望这些能够让人能够去欣赏。就像我们创造了一个东西之后，我们总希望你跟好朋友来分享，谁能够来分享，我们就一起有喜乐的心在。神他没有办法跟动物来分享这些东西，所以他创造的人，然后在他鼻子里面吹了一口灵气给他，他成了有灵的活人。这灵是什么呢？灵就是能够跟神相通的。这样，之前讲说是讲，照着他的性情，只有有灵的人，你才可以跟神来相通。所以动物没有办法跟神相通，因为动物只有身心而已，只有人是身心灵，所以他可以跟神来相通。然后不止这样，神造了这人之后，还要他去管理全地。所以最近有听了一个说法，我觉得蛮同意他的说法。他说，神有没有办法改变我们这世上这些物质的东西？有没有办法？他是神，当然理论上都可以，但是他将一个权柄交给了人，因为我们看到约翰福音第4章24节说，神是灵，你要用心灵跟诚实来敬拜他。所以他是一个灵的话，代表他没有身，所以他能够无所不在。那既然没有身的话，他能不能管理物质呢？当然他是神就可以，但是他宁愿将这个权柄交给人。他创造了这个宇宙，创造完之后，就将这个权柄交给人，你来管理全地。但是我们现在看到，我们的全地里面有黑暗势力笼罩着，也有神在光照的地方，受到祝福的地方。为什么呢？原来是人他将自己的主权交给了神，看你交给哪一个神。你要是交给了黑暗势力的话呢，黑暗势力就掌握了你的灵之后，就透过你这个身，然后去影响到你整个居住的地方。这几个黑暗势力一直连接，很多人都聚集在一起之后，它就成为一个很大的黑暗的势力在。我们看到这个社会就是一个黑暗势力，那个城市就是败坏的城市。但是当这些人愿意将他的灵里面认主耶稣为他的救主，他生命的掌权者的时候，这个人就奉献给神，神就在你的灵中间来掌管着你这个人。当有这么多人聚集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就看到神的国度就出来了。这些人聚集在一起的地方，就是神掌权的地方。所以我们讲神的国就是这个意思在。人已经将这权地交给人去管理，所以我们看到的情形就是这个结果是这样，管理的结果是这样，是看你到底奉献给谁的。既然是这样的话，为什么我们还要受这些风水的管制呢？其实受风水的辖制的人，形式你要去看风水啊，这些人就失去管理全地的权柄了，他反而受到这个土地环境的所控制。神不是将这主权交给人吗？神要你去管理这全世界，为何你让这全世界的山啊、水啊、方向啊，还有哪一个时段啊，然后来影响着你呢？你不是应该管理它吗？原来我们已经受它的辖制，我们的心灵已经受到了污染而产生的。我们看神起初创造的时候，其实是非常美好的地方。神呢，把人安置在伊甸园的时候，在那里我们看到有这4个因素：时间、方位，还有水势跟山脉。这个地方就再的告诉我们，从创世纪1章第2节，第1章跟第2章里面就告诉我们，神创造人是这样，在最后一天将所有的都创造好了之后，他愿意跟人来分享，他在这个适当的时间将最好的产品来呈现给人。你不可能将你的创作做到一半的时候就请你的朋友来看。当你一切都好的时候呢，你要愿意跟他分享的时候，你来看的东西是我完成。以前我的辛苦，我怎样子的挫败，甚至我这一张图我已经撕掉了几百张了，这一张才是我真正喜悦的。那几百张那些苦难，那些很辛苦的，你的朋友都看不到，他看到是哇，
太好了，这个杰作，这是你做的杰作一样。神也是一样，当他所有的世界都创造好的时候，他看为美好，这些都是很美好的时候呢，创造的人一起来享受。时间是最好的，方位也是一样，它摆在伊甸园的地方。其实在这整个世界中间呢，在亚洲跟欧洲能够交界的地方，那些叙利亚的地方呢，那些几个大河流的山脉地方，就是我们所知道的伊甸园的地方，是在一个最好的地方，也是现在所有的兵家都在争取的一个地方。第三个来看水势呢，刚刚圣经里面告诉我们，那边有4条河流在那个地方密集在那个地方。所以我们从人类的历史来看的时候呢，人都居住在有水的地方开始，因为人离不了水。你可以禁食40天，你就不能进水1个礼拜。人需要有水，科学也告诉我们，我们的身体里面70%是水造成的，所以水是非常的重要。所有的文化，所有的历史文化，都是从有水源的地方开始。然后我们现在开始科学进步了，我们不一定要住在河流旁边。我们可以造水坝，我们可以用引流的方式，然后我们就开始有自来水的产生，等等，这样就产生了我们现在人的生命的整个延续下去。但是在以前的地方，你没有这些技术，你只能在河流的地方，而这些河流的地方还可以送来很多的东西。刚刚讲有些河流它还有金子，还有珍珠，还有红玛瑙，这是非常珍贵的东西。神将这最好的地方，靠水可以生活，还有带来很多资源的地方呢，赏赐给伊甸园，让人家去住。水势也是最好的，山脉地势形势是怎样，也是最好的，因为在那边生长的各样的这种，他人都不用种，神就已经将这上面这美好、青翠、美丽的树木，还有这结实累累的这果树，都赏赐给人，然后告诉他说：“你要这些，你通通可以吃。”是不是将最好的这些山脉形式这样也赏赐给我们呢？我们看到神爱我们这些人，他们就这样子做。神不只是这样子做，他还把实权真的告诉我们。因为他在创世纪2章第19节的时候，我们看到他的结果是这样：他要人管理这世界之后，他就将所有的动物都带到亚当的面前，请他为他命名。就是上帝要人去管理里面最直接的。我们常常讲，我们的名字都是父母起的名字，代表着他的权柄在。我们不会随便到外面去找一个人来叫我名字是什么，一定是讲父亲给这个权柄之后。有时候你还会尊重你的祖父，然后你请祖父去，祖父大概会只讲说：“我希望你这一代的名字是什么辈。”好，然后就开始就把那个字留下来，其他字呢我来想。那我对我孩子的期待是什么呢？那我就愿意用这个名字给他。就像我父亲给我的名字是正人，他希望我成为一个很正直的人。那这个名字有没有影响到你？就影响到你的。你开始就好像有一个责任压力一样在，你就需要能够走出来。神一样，神将这个责任呢要交给这人之后，不只是说你这个人啊，你这个世界给你管理，我把动物都带到里面，你跟他们取名字吧。我给你这个权柄。创世纪2章第19节，那人怎样叫各样的活物，那就是他的名字。我只能惊讶于说，亚当怎么这么聪明，可以叫出几千几万的这个名字出来。但是这是一个神直接赏赐给他一个直接让我们可以看到的有关神是真的将这个管理世界的权柄交给了亚当，交给了人类去管。所以我们看到人在这上帝所预备的最好的这个风水的宝地呢，也就是伊甸园地方，其实它能够很安居乐业。我们去找风水好，也是为了要平安喜乐，也是要得到福气啊。所以我们看到的，其实上帝已经赏赐给我们这最美好的这种福气在。但是我们也看到整个宇宙就开始不太一样，因为我们有失乐园的这个悲剧在。上帝为了要让这个世界呢能够有很好的运作，他就必须要订立了一些规范出来。上帝定了怎样子的规范呢？他就是在我们所知道的说，这个园里面什么东西你都可以吃，但是也有一个分别善恶的果子不能吃。这记载在
创世纪第2章第16节，这边讲说：园中各样树木的果子，你可以随意吃，只是分别善恶上的果子，你不可吃，因为你吃的日子必定死。这个死不是肉体的死，乃是已经隔绝的，你的灵已经跟上帝隔绝的，你是行尸走肉的。你仍然是活着，但你不再称为是人了，因为你的灵已经没有办法跟神来相通了。这就跟动物一样，已经不是成为真正的人。你没有办法再去领受神所赏赐的这些美善跟这个福气在。神告诉你这个规则，游戏规则就是这样，你这些通通可以，就唯独这个不行。你有没有觉得人非常的奇怪？这边是几百几万的，这边是1而已。我们为什么不去看这个，而常常去看这个1呢？我们常常也是这样。当我们讲了一大堆什么好人，唯独怎么样的时候，我们开始注目看这个东西了，反而去选做这个东西。我们知道，你看世界上有这么多的水果，这么多的物质，都是非常美好，你们都可以想要，唯独这个毒不要去碰它。唯独的这个东西是最好的，就有人都会去碰这个毒。人就是这样子的奇怪。亚当大概只能怪亚当吧，因为他们当初也是这样。他们就开始怎样背逆了上帝，那个不好的、唯一不要的东西，他反而怎样，反而去吃它的。上帝就给他们惩罚了，在创世纪第3章第17节到第18节，地要因为你人的缘故呢受咒诅了，然后人呢要终身的劳苦才能吃从地里面得到吃的东西出来，不再是受祝福了。那美好的风水已经赏赐给你的。美好的东西通通赏赐给你的，然后定了这个规则之后，要我们遵守，但是我们竟然没有办法遵守，我们就看到这些不好的情形就开始产生了。我们看到人演出了这个失乐园的悲剧呢，就被赶出了伊甸园，因此神所赏赐的风水的宝地呢，就此失落了。看起来好像是绝望了，有没有办法再回到那个乐园里面呢？主耶稣来之后就有了，他要让我们重回乐园，就是我们所称的新天新地。因为当时的事情发生的时候，上帝知道不知道？上帝当然知道啊，但是他给亚当一个机会，他到园里面来的时候，问他说：“你在哪里？你在哪里？”是希望亚当听到这声音之后，他能够悔改，他来向上帝抱歉。然后说是怎样，但是没有。我们看到后面的，他虽然知道说我们现在，我们觉得我们是赤身裸体的，上帝说：“那你又吃了那个善恶果了。”然后接下去我们看到什么？就是因为你所赏赐的这个夏娃，他要我吃的。夏娃说：“就是你所创造的蛇让我吃的。”我们看到上帝给的机会，让你悔改的机会，他们没有好好的把握住，反而是开始推卸责任。这也是看到我们社会上所常常看到一些事情发生都是别人的错，自己永远都没有错。这情形就这样子的发生的。其实上帝常常给我们很多的机会，要我们能够去反省，但是呢，我们看到是没有。上帝知道我们人的软弱，真的没有办法。唯一他还是爱世人，要怎么办呢？他就只好怎样，将他的儿子主耶稣赏赐给世人。让他来代替我们的罪，钉在十字架上，要担当我们的罪。然后他后来又升天了，因为他的任务完成，告知的任务完成，解救的任务呢是要一直让我们继续在追求中间，要等到他第2次来临的时候呢，就是做最后的审判。耶稣他为我们预备了这个新天新地。他将来呢，要接所有信他的人呢，跟他一起在这个新天新地。因为他在约翰福音第14章第2节到第3节，就给我们这样子的承诺。他说：“我去原是为你们预备地方去，我若去为你们预备的地方，就必再来接你们到我那里去。我在哪里，叫你们也在那里。”虽然我们已经都演出，我们的祖宗演出了失乐园的这种悲剧。你想那是他们呢？难道我们有比他好吗？我们现在在社会上所看到我们自己的生命，自己回想的时候，我们不是也跟亚当一样吗？
我们也常常悖逆的上帝啊。圣经里面的话语告诉我们这么多，我们到底实行了多少？你要是没有照实行的话，你也是一样在悖逆上帝啊。所以我们已经有失乐园的同样不是只有在起初创造伊甸园的地方，我们现在也是处在这种境况。神愿意赏赐给我们，我们一样的失落。神的赏赐已经不见了，但是神知道我们的软弱，他就差遣主耶稣来恢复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接下来又回到人应该要尽责的部分。事实上，所有的事情神都希望跟我们同工，他不愿意手一挥，然后这事情就整个改变。他愿意他愿意人参与在里面。所以神做完了他该做的部分，他差遣主耶稣来，然后他救赎了，用他的宝血救赎我们的罪之后，让这一条路又通起来了。但是你如果能够在这条路走得非常的通顺呢，你就看人的努力是如何。你愿意相信神吗？你愿意靠他得胜吗？过得得胜的生活呢？还是一样就是靠自己呢？成为一个骄傲的人，我的努力，我的成功都是因为我自己而已。我们到底应该是在哪一种情形之下呢？所以有关风水的部分呢，我们做结论来看呢，你要求的风水不是在地面上的这种风水而已，纵使在地面上的风水也没有关系，你要求的是谁呢？我们可以不用再去寻觅风水的宝地，因为也不用看它的来看地势跟侧方位。因为我们如果接受主耶稣，认识这个真神之后，他所赐给我们是神同在的住家。有神同在的时候，那就是最好的风水，因为神已经保护了你了。要是你一直觉得神没有跟你同在的时候，神不是也将管理权力的权柄交给你吗？你难道一定要听另外一个风水师告诉你怎么摆吗？你应该照你的觉得不错的地方摆上去，奉神的名祝福在他身上，因为神已经将权柄交给我了。只是你远离了神，你不知道你的权柄在这个地方。上帝呢，他还为我们预备了新天新地，在那里呢，没有眼泪，没有死亡，也没有悲哀，没有哭嚎，也没有这个疼痛的地方，那才是永恒的。我们要去追求的这个风水，你要注目的是那个东西，不是在地面上。何况你的房子，说不定几年后你又换一个地方了。要换的话，有人有生之年换了好几个地方，你要寻求不是在哪一个时间里面的风，你要求的是那永远的这个风水在，也就是神所赏赐的，不管是在时间、方位、山脉、水流里面，都是受到神所祝福的地方。耶稣告诉我们说，他就是道路，是真理，是生命。他告诉我们说，若不借着他呢，我们就不能到父那里去。当神将他的权柄、管理权力的权柄交给人之后，你为何会丧失这权柄呢？因为你远离了神，你犯了罪，背逆了上帝，所以就被隔离了。因为神告诉我们，你吃的时候，你就要怎样？要死。我们果然人类就已经死了，我们的灵不再跟神通。但是神爱人，不得已知道人的软弱之后，也没有办法能够自救，如何呢？将他的爱子赏赐给人，所以这条路又通起来了。这条路就是主耶稣所讲的：我就是道路，我就是真理，我就是生命。这个次序不能颠倒，因为我就是这样通往真理的那个道路，而这真理是告诉你永恒的生命。所以我是道路。这道路是怎样？要寻找到真理的地方，而这真理告诉我们讲，永远永恒的生命在主耶稣就是道路，是真理，是生命。你只有借着他，你才能够到父那个地方去。你要是知道明白这个时候，你就不会再去找别人来告诉你这风水应该怎么去摆，因为神将这个主权交给你，神祝福在你的身上，神要人去管理全地啊。这个命令还是存在的。就像有人你去当兵也好，你当了班长或是当了排长，上面已经一级命令给你，你可以带这个兵去做什么，你带这个排去做什么，你自己的软弱没有办法去做，但是那个命令仍然存在。
你哪一天刚强起来了，你能够好好的尽责任的话呢，你照样这个命令还是照样去执行一样。神将全地的管理交给人的，你愿意领受这个权柄吗？你又是领受这权柄的时候，你还会找别人去替你看风水吗？你就是那个时间、方位、山脉、水流的主管者，不是靠你自己，是因为靠神。神将权柄给你，所以你要做的事情怎样？你只要奉主的名来祝福，来交托给神，那才是你应该要做的事情，而不是去寻找一个风水师，听别人讲是这样。牧师也曾经看到一个房子很好，方方正正的，现在看是很漂亮，在下次去看的时候，突然看到那门转了4、5度，还其他房子还是都没动，只有门转4、5度而已。为了这样，还建一个小墙起来，然后门这样，你进去的话，先看到墙，再转过来再看到它里面。问他为什么，笑一笑，不敢讲。只是动了风水，风水师告诉他这个角度不好，你应该怎么样了？是真的是这样子吗？你为了要丧失神给你的主权呢？这个礼拜呢，我们有这个小组。我有几个问题呢，要大家去思考。你是否曾经呢，或是仍然相信，或是迷信在风水？现在呢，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你的经验。第二个，请讨论亚当为什么没有选择吃生命果，反而去吃善恶果呢？若是你会怎样？你就觉得亚当好像太笨了吧？但是要是你会选择是怎样？一定是那个圣经里面描述那个善恶果是这样。看起来又漂亮又好吃的样子。你在第3个题目就告诉我们，在我们生命中间，你常常会碰到怎样？就像你要选择生命树还是善恶果树一样，一个是这样，外表非常漂亮，但是里面是充满了毒的东西，不受祝福的东西。你是选择这个呢，还是选择这个呢？我们常常有面对这样子的选择的时候，我们应该怎样去面对它？你的根基是在这样，根据你的智慧判断呢，还是根据神给你告诉你的？盼望我们的生命常常跟神连接在一起，而不是跟黑暗势力连接在一起，而不是跟那些迷信在一起，也不是跟我们社会的风俗习惯在一起。他们有他们的原因在，没有错，但是因为他们不认识神啊。当我们认识神的时候，我们已经成为新造的人了，我们不再受这些瑕疵了。我们就过了一个得胜的生活。愿神祝福在每个人的身上，愿意信他而且愿意跟从他的人。我们同心来祷告。慈悲的阿爸父神，我们感谢你创造了宇宙万物之后，你又创造的人愿意来跟你一起分享你所创造的美好。你就将那最美好的地方的伊甸园赏赐给人，又将那个最大的权柄能够管理全地的权柄交给了人。但很可惜，我们人背逆了你的规矩，我们就被赶出了伊甸园。我们跟神的灵已经隔绝的不再相通了，我们就开始受到黑暗势力的辖制了。我们连在要建房屋、要摆置一些家具，我们都变成要去看所谓的风水，而这个风水其实就是神你所创造的。为何我们去求人间的，求一些迷信，而不是回到神的面前？何况神，你将这权柄已经交给人了。我们盼望我们对这方面有更深的认识。我们对华人的这个必须要看风水的，我们就得到了突破。我们不再受到辖制了。我们盼望神给我们有这样清楚的了解，我们有这灵命上的坚定。我们更盼望我们的生命都要跟神连结在一起，能够过一个得胜的生活。献上我们的感恩祈求。这时候我们同心用主祷文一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